我叫唐文迪，我家种了很多花，很漂亮，我的家很幸福。我爸爸是开花店的。听到熟悉的关键字，加上这一个迷人笑容，你想起来了吗？他就是演两个爸爸的唐文迪。当年才8岁的他长大了。我最喜欢爸爸种的花，我还有一个弟弟。就是因为我那时候是中午放学，然后就去剧组，我觉得就有一种很像回到另一个家的感觉。我就以温蒂的身份去跟两个爸爸相处，一起吃饭啊、聊天，然后过生活。2013年演出《两个爸爸》，童星乐乐和芭比林佑威、Daddy 杨一展一家三口温馨互动，受好评。10年过去，父女三人感情依旧，甚至被说是兄妹。这个问题真的从小被问到大，但我觉得，我两个都很喜欢，这是从以前到现在都是。最近我跟佑威爸比吃饭，然后还要去唱歌。然后一展弟弟，我们去年暑假也有约吃饭。戏里好感情延伸到戏外，乐乐与林佑威、杨一展也希望打造两个爸爸续集。今年18岁的乐乐不只会演戏，唱歌跳舞也很拿手。一群人一整天的陪伴着，一个人撑着嘴角勉强笑着。乐乐不只会唱跳，趁课业空档时也接网络节目拍摄广告 MV， 还进修表演课。之后最想演这个角色，电影《我的少女时代》的林真心。我觉得她一开始就是从扮丑，然后很没有偶包，但后面变得很可爱。我觉得这种反差萌也很吸引我，所以会很想挑战。不怕扮丑角色，乐乐透露想多方尝试。两个爸爸可爱温蒂深植人心，长大依旧甜美。后续会用什么面貌和大家见面，粉丝都很期待。TVBS 新闻龙昌张启云台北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